碳纤维自行车、羽毛球拍、医疗机械等高科技碳纤维制品的涌现。预计碳纤维年消费量可达到 3.3 万吨，我国现况是原料产量跟不上消费量。然而，碳纤维据统计废料比远高于其他行业，所以碳纤维的回收与再利用具有环保、节能、减少原料损耗等多重价值。锥螺旋粉碎机据碳纤维优异的力学性能而研发，以粉碎耐久、耐腐、柔韧较强碳纤维毡为例，利用螺旋杆推进物料，终端形状为球形，与出料压头内的锥形相对应。通过调整空隙大小，便可改变物料的粉碎效果。本机操作简单，故障率低，使用和维护成本较低。锥螺旋粉碎机粉碎后的碳纤维粉保留了碳纤维的众多优良性能。它作为性能优良复合材料填料，被广泛用于镍氢和镍镉电池正负极材料导电添加剂、机械消声器、建筑保温材料等多个制造行业。碳纤维废固料种类繁多，适用不同功率机型。专业咨询电话：13531096220。